Hello，大家好，我是老王。今天给大家分享两款这个剪辑视频的工具哈。然后我不是专门做剪辑的，然后这一方面我肯定用不了一些特别高端复杂的软件哈。其实用的软件，我觉得对于我来说是越简单，然后功能越明了越好。然后这儿呢就给大家推荐两款哈，这两款工具都差不多。一款就是剪映，这个我相信大家有好多都知道。我觉得只要是在这种抖音发视频，或者是在呃在这个在这个今日头条啊或者是西瓜视频上发视频的人啊，有很多人都用过这个软件，对不对？然后剪映这款软件呢，也是抖音官方推出的。然后其实有这个东西呢，更好的能够帮助用户来去做这些视频，对不对？我觉得这个剪映哈是一款很好的工具，就是说它在剪辑视频的时候几乎不会有一些卡顿的情况。很多的其他的这种剪辑视频的软件会有这种，比如说我这个视频特别长，比如说20-30分钟的这种视频吧哈，我从中间剪一下的话，它会卡个4-5秒钟时间才给你剪出来。这剪映不会，剪映几乎是瞬间给你剪出来的。比如说咱在这儿，我之前录过英雄联盟的视频哈，咱随便找一个。咱点进来之后，这就可以直接加到这叫什么？这就叫好像就是叫视频轨迹哈，直接加到这上面来。然后你可以去选择封面，然后选择就是这里边的某一帧，对不对？当做自己的封面，然后然后就是可以在这儿进行预览，对不对？然后预览进行剪辑。如果说你不想要前面这一段，比如说咱点一下这个，然后把前边去删除掉，然后这样就没有了，对不对？就是很多其他的软件哈，就在删刚才我剪的那一块的时候哈，就会卡个几秒钟，就是特别麻烦。我如果这一个视频如果剪个7-8次、十几次的话，那个剪一个视频得好长时间。但是这个剪映不会哈，剪映速度特别快。再一个就是刚才你看到我添加视频轨道哈，这个视频直接就添加进来了，对不对？然后有些软件呢，你光这个点一下这个加号到这个上面来哈，这个软件就会直接就会卡的，就是不动了，得卡一会儿，得让它反应一会儿。剪映的这款的话是挺好的。然后其他的什么特效哈，比如说我在这儿哈，我可以去调节这个音频哈，音频的大小都可以调。画面的话，我几乎没怎么用过。然后这个地方的话，也可以去调节它的比例，对不对？你要发抖音的话，你就单纯发抖音的话，你就用这种的。然后如果说它因为比如说你像这个游戏的，如果这样太小了的话，你可以把它拉大，对不对？你只放中间这一块也挺好的哈。然后你如果是西瓜的话，可以16:9的，你这个原始的它就是16:9的，也是可以的。然后这个其他的我没怎么用过哈，我用过这个音频这个声音大小是用过的，变速是用过的。你可以在某一段上，然后对它进行变速调整。动画的话，就是你可以就是说它这种的，比如说我点一下哈，它这个视频就会变成这种模式。就是也挺丰富的。跟踪这个没用过，调节也很少用哈。我大体只说一下我自己用过的哈。还有音频我收藏了3个音频。我觉得就是我剪游戏视频的话会经常用到的这种，这种都收藏了，然后可以去添加，比如说我加一个，可以加到这上面来，对不对？这都是可以的。
然后这个音频呢，你也可以，你只要选中某个音频，你可以调节它音量大小，还有变速，这都可以的哈。然后还有就是，你如果说你想这个视频里边有字幕的话，你需要选文本，有这一个智能字幕，然后开始识别字幕，这个挺好用的哈。就是你只要是你解说过这个视频，你点开始识别的话，就可以帮你识别识别你这个说的所有的话哈，就形成字幕在下边。但前提就是最好你说的是普通话，要不然识别的出来的东西有问题哈，就是识别出来的字儿不对，有很多不对的哈。如果不是普通话，有大面积是不对的。后边这些就很少用，就是除非你是做一个特别细的一个视频。我一般都是录视频的话都是自己说一下，然后加一个背景音乐，然后就是裁剪一下视频，几乎就行了，没有用过特别的这种什么特效啊、什么贴纸啊这种的转场啊，或者是滤镜啊这种都没有用过哈，大家可以来用一下。反正总体说来，这个挺好用的。你如果说还有一个功能就是，你如果说你视频里边你没有没有解说的话，你后期想加一些解说的话，你可以点这个，这个可以录音，对不对？你点一下开始录制，它就可以帮你从那个视频从头到尾给你录制一下，这样都挺好用的哈。建议大家如果说做一些这种剪辑的视频的话，可以用这个软件哈。我觉得首先这个软件对于用户体验来说是很好的，就是它很简单，不至于很复杂，让你看不懂，对不对？然后我记得有一个剪辑软件叫什么 ARPR 的之类的这些东西是吧？我感觉我之前下过一次，感觉好复杂，就看都看不明白。也许人家就是那种专业剪辑视频的软件哈，就功能强大，但是咱学起来入门慢啊，对吧？咱也没有那个时间去专门去学剪辑视频，这个剪映呢就可以满足你这个要求。大家可以去下载一下看一看。这个剪映怎么下载呢？原理是一样的哈，就在这个百度里边搜剪映。然后第一个就是它官网，然后在这里边可以进行下载，对不对？专门来进行下载安装就行了，这个都挺简单哈。它这个剪映也有移动端，你可以在手机上也可以用这个东西哈，而且它手机上的功能好像比电脑上的还要强大一些。大家可以用试试，要是发抖音什么的。你可以在手机上装一个这个东西，然后在手机上进行剪辑，这样也可以。之前我了解过，好像就是手机端的要比电脑端的功能要强大，功能要多一些。好，剪映的话咱就说到这儿。然后下一款软件呢就是必剪，这个必剪呢是哔哩哔哩推出的。其实道理的哈，跟之前跟那个不是道理哈，就是这个界面也好，功能也好，其实跟剪映是差不多的。然后，但是这个软件呢有个缺点，就是它比较卡，它要比剪映卡多了。你看，有时候我点好多次都没反应。我找一个视频哈，还是找刚才这个哈。你看这个图片都加载不出来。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为啥不能拉这个线哈，只能拉这个地方。然后裁剪的话就是跟剪映其实差不多，然后把这个删掉，对不对？然后这里边也是有一些素材库啊，有音频啊，
有文本啊这种的，也有识别字幕的，对不对？效果也差不多，但是我用的这个软件哈，就是比剪映要卡一些，就是这是给我最大的感觉。其他的功能来说的话哈，都是差不多的，就是稍微卡一些。我觉得这个必剪这一块还是需要做一些这个软件的一些优化，然后让它不要卡。那功能其实也差不多，挺完善的，就是让这个软件更加流畅一些，好用一些。好，但是这款软件呢，你如果说你想在哔哩哔哩上去发视频的话，还是用这款软件稍微好一点，因为你剪完了之后，它直接可以给你发到那个 B 站上去，是吧？但是你如果用剪映的话，你还得保存到本地，然后再手动传到去 B 站后台，然后去上传。这个是一个问题哈。就是抖音的话啊，剪映的话，你可以直接往这个今日头条或抖音上发。B 剪的话是直接可以往 B 站上发。这是因为他们都是自己的产品嘛，对不对？就有这么一点区别。功能的话，B 剪的我就不多说了，它是它是跟这个剪映功能是差不多的。功能不多说，然后就是比较卡，稍微卡一点。大家如果是要往这个 B 站上发视频的话，也可以选这个，因为为了方便上传，用这个的话稍微好一点。这是我的个人理解哈，大家可以自己去体验一下。好，今天就讲到这里。喜欢老王的给老王点点赞哈。最近天气比较冷哈，大家都注意保重身体。我就有点感冒哈，大家也听出来我嗓子有点不太舒服。喜欢老王的话，给老王点点赞，点点关注吧。然后后面有更好的一些软件的话，还会继续分享给大家。好，我们下期再见。